盘点六个被怪兽锁喉的奥特曼，你觉得谁最可怜呢？点亮小星星就能看到了。欧布奥特曼，特利迦奥特曼，往前走，黑夜白昼不停留，战争时候会挫伤，会心痛，依然奋勇去战斗，再叫英雄抬头，乱一战不休，回首你在我左右。捷德奥特曼，命运的诅咒，让故事不朽，不悔再发誓朋友，守护你一家不用难过，未来如洪流也不曾退后。如果在噩梦中整夜，直面着残忍的世界，怎么懂得谁的心血，留恋却来不及告别。蒂纳斯奥特曼，泽塔奥特曼，戴拿奥特曼，双身的烈焰出征，举起风神剑朝拆拆，抬头乱一战不休，回首你曾我左右，击退命运的诅咒，让故事不朽，不会再放肆。